很多人都没在照顾自己的身体，就像个小孩露出那个稚气的声音，健康那么重要，你怎么会忘掉？还敢在饮料店那边乱点乱叫？二氧大哥说的介绍你得专心听到，不要被口水淹到，肿瘤什么的我通通不要，只要知道一杯蜂蜜柠檬就是你的叫好。人生短短几个秋，不醉不罢休，弄遍我的美人那西边黄河流，来呀来个秋